亲爱的儿子，你好，七年不见了。天下的父母都会担心孩子被社会淘汰。替你们单位背黑锅的时候，你想过儿子吗？总有一天你要面对的是人生的高考。马飞，为什么所有人都说你是大坏蛋？呸！我要是招你，不他妈是这个。永远不要停止思考，永远不认输。你是这个地球上最聪明的孩子。住！煤球再怎么小，永远变不成钻石。马飞不是你的实验品，请相信一个爸爸对儿子的爱。马飞。